恐龙勇士，噔噔，恐龙勇士，噔噔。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扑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311集的节目。今天来给大家做 Kingdom 系列第一波 Leader Class 的 Megatron 恐龙王。那目前的话呢，这是应该是第一波呢，我最后一个跟大家做分享的了。那我把它摆到最后一个来做。这款玩具呢，其实我个人非常的喜欢，尽管你就算你不是 BW 的忠实粉丝的话呢，应该也会对这款玩具是比较满意哦，会有很大程度上的满足感了啊、哦，那盒会很漂亮，非常非常的精美，这种粗犷的一个感觉很棒。然后这个恐龙的话呢，也是画的非常之狰狞，盒会是没有话讲的。那它这次附带的牛肉卡的话呢，噔噔，恐龙勇士，噔噔，恐龙勇士，噔噔，恐龙勇士。这一次的话呢，我开了一个 L 级，两个 Voyage Class， 全部都是恐龙勇士啊。然后里头翻开的话呢，这个图案的话呢也全部都是一样啊，给我这么多恐龙是怎么样，这个是要我放三只恐龙在前面，然后我给他摆一个这个动作嘛，叫他们都三只迅猛龙给我驯服的概念是不是啊。反正我这一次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我 连抽到三个恐龙勇士啊，我也是好吧，就这么样，我不知道大家是怎么样啊。那么呢，这一次的这款恐龙王之前有玩过 MP 的那一款版本、啊、很贵，那玩起来也是心惊胆战，因为实在是太贵了，而且部件来讲的话感觉不是非常的牢固啊，所以在把玩的时候呢心惊胆战的。那么这一款的话呢，相信呢相当程度上可以满足我们，但是呢 L 级的玩具价格呢自然是不会低的，在网络上的话呢可能台币也是要1800-900块钱才能够顺利把它给买到，并不便宜了啊、哦！如果以1800台币去买的话，其实是有那么一点点昂贵的。尽管它本身做的不赖，但是如果价格呢能够大概，如果能够下修到台币大概如果是1300左右的话呢，我会觉得这是一款非常棒的玩具，也就是一个 V 级的原价的话呢，我会很推荐它。拿在手上感觉非常的沉，很重哦，非常的重。那它身上的很多的部件，像这个紫色的这些部件，都是有一点偏软胶的，它并不是这种胶啊，跟这种胶就是完全是不一样的，摸上去就是有一个延展性，而且它是真的是披了一层皮在上面的一个感觉，你看到吗，这个是一层的一个塑胶，外面再包一层动物的皮在外面，所以呢它的一个分量会加倍的沉重。但是呢作为 L 级的玩具呢，身上呢却零齿轮关节，完全没有任何这个可以回馈我们力量的一个感觉，没有啊。甚至呢这个裆部这个地方啊，你稍微玩久之后，你看它已经 OK 已经松掉了啊。我变形的话呢玩没有多少次啊，因为出拿到我看到这个地方没有齿轮关节的时候呢，我就已经有点心惊胆战，我已经尽量减少去踢腿的这个动作，但它还是松得特别的快，这也是没有办法了。那后方呢有许多的恐龙的皮包覆在后面很多层啊，那因为都是对称的，所以也不用担心说放不好，后面的卡扣也是非常的完整啊，基本上都是不会晃的、啊、不会有任何松动的状况，两手不对称的造型。这里的话呢这是故意把这个尾巴这个部分呢你做一个反转的话啊，它会有一个类似于是这个夹子的一个感觉，拳头是有但是不能够转动，甚至它这个手臂的内部的话呢也是一个空心的，那么大腿内侧呢也是一个空心的状态。另外一侧的这个龙头的话呢则是做得非常的漂亮，很生动，手腕手肘可以弯大概将近90度，额头肌可以转动啊，然后恐龙的这个头的话呢上下可以动，以及嘴巴可以张开到非常的大。内部的这个舌头的话呢，我试了一下、啊、舌头跟这个下面的部件好像是粘在一块啊，没有办法单独把舌头弄出来的感觉啊，以防万一吧，这个有时候我都信口开河啊，我自己都不相信我自己了啊，确实啊是抠不出来的，应该是就是这么回事了。但是呢它的中间的话呢却还是有留了一个洞给我们啊，那这个就导致于说
这个摆明了就是要给这个三方配件包，但是也不需要了啊。这个变形金刚第五集啊，一样是 Megatron， 当然不是这个 Megatron， 此密卡登非彼密卡登啊，它的附带的这个火焰特效啊，也是可以拿来用的啊，恰恰刚好的一个插孔。那这个的话呢，就让玩具的话显得更加的完整一点点。那么脚的话呢，外摆内收的位置呢是在比较偏下方这里，膝盖的话呢可以弯到大概90度，脚踝的话呢是一个前后可以动，左右只能动一点点啊，并不大并不大，但它这个脚的一个站立性很好。脚底板下面还有个洞啊，我也不晓得这个洞是要安插什么东西啊，可能是要给它做一个飞天的一个动作吧，可是这是松的也卡不紧。 OK， 反正脚底板的这个是很迷的一个。那因为玩具很沉，然后脚的话又很大，所以这个玩具其实你把它放到桌上的时候呢，你会有一种真的就是霸者呢降临到这个地面的一个感觉，非常的有质感，这一点是要必须要承认。但是就是它的缺点也是，就是再重复一遍，没有任何的齿轮关节，而且我的这一款的话呢，这个裆部的这个关节已经是偏松的状态了啊。当然主要也是因为它背包是比较重的，这个是没有办法的事情了啊。这个没有齿轮关节就是感觉就是差了点意思啊。那我们来对比一下它的宿敌金刚王，这个因为两个是不同级别的玩具， L 级跟 V 级。那这次 Hasbro 是很邪恶哦，就干脆我就把这个 V 级的这个金刚王给做小，这样两个玩具的同时体型都是缩小的。那我们就顺便的把这一次啊第一波的几个这个 Beast War 里头的角色的话就做一个身高的对比啊。那其实这四款玩具我个人都是蛮推荐的啊。那不过严格来说，这个恐龙王的价格因为 L 级的玩具其实打折下来也还是比较偏高的啊。如果说以后有机会降价的话再说。那我得到一些小道消息是说好像以后会有恐龙王的专箱啊。如果是属实的话，那这个就不用我说，如果属实它的价格是一定会下来啊。但是万一没有专箱的话，或者是说这个专箱呢被发到这个海外去啊，没有在台湾发售的话呢，那我只能跟你说对不起啊，我不是故意的。那么呢这一款的变形仔，在讲变形之前的话呢，如果你落坑呢是比较晚的啊，你可能会觉得它跟电影应该说 SS 的这个 L 级的钢索，你可能会觉得它的变形有点像啊，其实是这个钢索是超，不能讲超了啊，他们自己内部 Hasbro 同一家公司的，应该说这款钢索其实借鉴了很多早期恐龙王的变形，都是两手不对称，然后一个手变成龙头，一个手变成龙尾，这个设定的话是从以前就已经有的了。那这个的话你也可以对比一下啊，两者都是 L 级的玩具，但是呢这个身高的大小的话呢，还有说钢索的话呢，是身上的话至少还有一些我记得没错，还有一些好像还有一点齿轮关节啊，然后对不对。那这一次的这个恐龙王是真的就是完全的没有了。行，那我们就来示范一下这一款这个恐龙王的一个变形过程啊，其实是非常非常非常享受的一个过程，也蛮简单的啊，并不复杂啊。首先的话我们先从这个手臂先变形好了，这个手的话呢是把这一块部件啊往上翻上来，那它的一个这个地方是有一个凸啊，对应面这里是有个洞的，这个地方把它给扣进去，这是第一个要扣的。再来的话它会出现这个地方会出现一个缺口，那么这个缺口呢就是要把这个部件给扣进去，当然上面这里有个凸要扣进这个凹啊，这里也是一样的，从这个地方。那我会建议呢先往后面推一点点，把这一块给塞进去之后我们再来扣上面这一个啊，可能会比较简单一些。那么对应边呢还有一个一模一样的一个变形过程，一模一样，这样子把它给扣进去，然后这个地方 OK， 尾部的话呢就到这儿，然后呢把这个橘色的这个纹路呢转到同一边，就是它的一个完整的尾部。那么头的话就是往上翻一下啊，转到这就行了。再来我们把这个整个背包呢给打开，背包给往不对，应该是先从这个地方给打开。那么这里打开的时候说明书直接叫你往上搬，但是呢我发现呢它的这个腰身呢，它是可以往后退一点点跟往前面推一点点，它是你看前后是有公差的，你看这个是推进去然后这是推出来啊。我的感觉是要推出来的情况下呢往上拉呢会比较好拉，感觉会比较安全一点了啊。那么这个卡扣的一个模号的话呢，你可能自己要去计算一下，这个
OK， 多少也是会有一点消耗才对。那么呢，你可以发现这个地方呢跟上面分开之后啊，等一下这个凸的话呢要扣到它的一个侧边，这里还有一个白色的一个沟槽啊，待会就是把它转到这里来，转到这里来，我们这个手这个尾部的话呢先这样的转过来到这边，我们先把这个部分给定位好，看到没有，这里这一块凸待会就要扣到这里，那你转过来之后你就会发现人的后面就空了，把他的这个头给转进去。再来的话呢，我就建议了啊，我们先把这个部分呢给扣进去吧啊，这里先把这个地方给扣进去，我把它转上去是方便这个地方把它空间腾大一点，就把它给扣进去。那这个扣这个地方的话要对准啊，要对准。那对准的时候呢，你转这个地方是没有用的啊，因为它这个地方有一个分开的关节啊，所以你转这边去调整其实是没有用的，你还是必须抓住这个地方去做一个调整，抓住这个地方做一个调整，这里把它给按进去，按进去，这里的地方呢如果运气不好的话是要扣一会儿啊。 OK， 扣进去了。再来呢，我们把两腿的这个部分呢中间这个地方给打开，这里两侧打开，这个地方这个变形就跟这个真的就跟那个 L 级的那个钢索是非常像的啊，再将两侧都给打开，两侧都给打开，然后呢推到外面去，再用这个双动关节把它往内折。那我手上的这一款的话呢啊，右手边这个关节啊非常的紧，我的话我手上这款是这个地方是非常的紧的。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呢就把这个你要注意了，其实它的这个橘色条纹是在下方，是在下方，所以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要把这个这个尾部啊这个地方给转上去。好，到这边这个接下来就开始做它的一个整理了。脚的话呢可以先放下来，放下来之后呢这个部件呢可以先拉出来往下放，还有一个卡扣再把它给扣进去。好，这里拉开往下扣进去。再来的话我们就开始整理上面的这些部件了啊，都非常的简单。首先它这里有一个结合的一个卡扣，在这个地方啊我先把它拉出来给各位看一下，这个地方打开，这个地方扣开，这里有一个这个算是一个夹住的一个关节，它是会去扣到这里面，就把它夹住了，变成人形的时候呢就注意一下就可以了。然后呢这里啊里头那一侧这里有一个滑槽，这个滑槽是可以动的，待会您再做调整就可以了。我们先把前面给固定好，前面固定之前的话呢有一片部件，它这个地方有一个弹簧会把它往内缩啊，你不动的时候它会往内缩，我们就是要把它往外翻出来，这里也是一样，另外一侧也是有一个往外翻出来，然后就把它往肚子下面包下来，下面包下来， OK， 包下来了啊。那包下来之后呢就是两侧做一个合并了啊。那这个合并的话呢其实呢也不是那么好合到完全密合，因为它本身是软胶部件啊，软胶部件你还是得用一点力气啊什么的才能够把它给合到好。好， OK， 然后手往下放，这个往下放。那么呢这一块部件啊自动的话呢就是把它推下来包覆住这个龙的这个后颈部啊，这个。那这两片部件就是刚刚说的那个弹簧的部件，这个时候它会往前面放，你到稍微松开一下它就往前放。那龙头的话就是为了不要让它造型破掉，我们就是把它给密合一下，最后就是把这个部件把它往下面放。往下面放的时候呢要先注意到这个地方啊，它这里有两个洞，一个洞两个洞，这两个洞要扣这两个凸啊，我会建议先把这两个地方给扣进去，先瞄准这两个地方，先瞄准这两个地方把它给按进去。那也是要稍微对一下啊，上面这个地方双动关节要往外面推到底，那位置的话就会差不多，然后把它给扣上去。好的，两侧都扣上。那这两个部件的话呢原则上呢就是左右去旋转一下，把它给这个腿的话给包覆的好看一点点， OK，把它给包覆好看一点。那这个地方有时候会爆开啊，这也是难免的。它身上的一些这些皮啊这些部分啊有一些裂缝呢，这个是很难去避免的啦，因为它本身是一个这个有兼顾到一个可动性的话难免啊。好，那我这一款的话肚子这一块我是极尽所能的就还是只能够变到这么多，但是我觉得已经很完美了。那这个就是它的一个恐龙的一个形态，上方这里这个地方往外，好，它的一个背的话呢是水蓝色的一个背啊，青色的背，这个
感觉就很像钢索啊。这个电影第四集的这个钢索是青背的一个造型。好，龙形态如此这般，很大一只，非常有分量感的一个恐龙。那脚的话呢，你只要脚掌，你只要手指这样按着它，然后再去动，去做一个调整，基本上呢，它的一个站立性呢，可能会比你想的要来得好很多。那尾巴的话呢，是有一个可动的，左右可以动，这个地方末端还有一个可以动的关节。那么转动的话也是可以，稍微转动一下都没有问题。脚的话往前后没有问题，脚踝啊什么前后左右都可以稍微动一下。手的话呢，只有根部的关节。那么最生动的呢，当然就是这个龙头了。这个龙头左右动没有问题，但是这个地方会爆开啊，这个就一定会发生了，一定会发生。那龙头单独还可以再往上抬，然后这个嘴巴张开，这个地方有做出这个魔的一个造型，最大可以开到整个去裂开啊。但是呢，我们兼顾一下造型，就不要裂到那么大，或者是你要借位啊，就稍微这样子还行。那刚刚有提过了啊，这个喷火啊还是可以装得上去的。那么我是觉得啊，哎，它这个龙的眼睛，我觉得好像没有睡醒，就是好像两眼，好像两个眼睛好像还不一样大，是怎么？还是我打光的问题啊 ？Anyway， 我觉得我的这个龙的这一边的眼睛好像比较小啊，这边比较大啊。当然，这样两眼不一样大，是感觉出一种更加凶恶的感觉啊。就是其实两边不对称的话呢，是感觉是更加的有一种凶狠，一个长相不完整的坏人的感觉啊。那下面的话就是肌肉的一个线条啊，其实都有做出来的。龙皮的感觉也相当的不赖，以这个美版大货的这种级别的玩具来说呢，其实这一款的 CP 值并不差，并不差啊。你如果说是拿来跟这种 MP 那个台币一开始是7000块钱去相比，这一款就算你1800买也是便宜到炸了啊。但是如果你单纯以这个美版的这个大货来比的话呢，这个价格只要再低一点点，只要再低一点点，我个人的话就会非常的推荐了，因为是才刚推出吧啊，还可以再观望一下，还可以再观望一下。整体来说是很推荐的玩具，非常推荐的玩具。那今天就跟各位进行到这边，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